是这样子哈，面对一个大型的疫苗的接种这个项目，尤其是新的疫苗啊，基本上国家都有责任。碰到了一个不良反应，就是说他在这个接种的期间内，那个任何的不良反应的话，基本上出现的时候，尤其是出现了这个通案的时候，我们应该要先暂停他的疫苗接种。那这个是一个原则。可是，不管他这个不良反应出现的是再光怪陆离，我们都得先暂停。比如说现在出现的血栓，可能以后会出现，比如说车祸也不一定，也可能精神症状也不一定。搞不好他是自闭症也不一定，这个都很难说的。但是国家有责任，碰到了这些的时候，要先暂停来厘清到底是不是跟疫苗有关，我们再开始接种，这个才是一个比较正确的做法。好，那现在我们知道了，在这个新冠疫苗出现了这样子的问题，尤其 AZ 疫苗出现这样子的问题以后，那欧洲很多国家都开始停下来了，停下来。但是我们知道停下来的目的在哪里？停下来的目的是要再继续施打。因为这个东西看起来的话，我们就是要先鉴定它到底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我们要继续要施打。停下来的目的是为了打，不像我们的停凤梨一样。凤梨中国大陆只是叫我们说暂时先停止，暂时先停止，停止输出。可是问题是，我们就把它假戏真做，当作它就要停掉了。我觉得这样是不对的，所以我们要认清楚，疫苗暂停接种主要是为了要继续接种，所以要厘清，给国家一点时间，让他去厘清这个事件的始末。那我们知道，我们台湾在以前，我们曾经受过这种疫苗的这个不良反应，这些害处受过的非常重。2019年的时候，我们就是因为在疾病控制中心，他们延迟去审查了我们那个不良反应的死亡那个部分，所以害得大家都不敢去打这个疫苗，造成了缓打潮。虽然后来认定他都没有事情了。可是问题是，我们的缓打潮还是出现了，所以我们在那一年就死掉了41位同胞，所以这个是很不幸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今年的话，因为指挥中心他们都已经很有经验了，他看到这个东西，我们知道疫苗的不良反应，我们最重要的是要鉴定它到底是不是免疫反应。血栓啊，或者是车祸，或者是精神症状，基本上都不是所谓的这个免疫反应，我们一眼就看得出来了。所以我现在非常同意我们那个什么那个指挥官陈志忠跟所谓的罗一军他们讲的这些话，也就是说，我们只要认定没有问题了，其实我们可以继续接种的，没有问题。我们就因为我们国家还没有开始接种，所以现在就叫停，这个是有点大惊小怪了。因为我们的目的基本上是希望这个疫苗能够继续接种下去，看起来这个初步研判也是没有关系的，所以原则上来讲，我是赞同我们继续接种的。